到了泸州后，本王在京城等你，你可别叫本王失望。季晨没有回答，他们之间应该还用不到失望这个词。周文完又将目光转向周宁，周宁回看着他，笑容明媚灿烂。王爷再见，这一路多谢你了，你真是个好人。呵，他还不惜得这个好人称呼。嫂子厨艺真好，比我家厨娘做的都好吃。季兄啊，你也太幸运了吧，能娶得嫂子这种能文能武、上得厅堂、下得厨房的大美儿。徐不言已经续了2次菜，还在不停往碗里划拉菜。林胜也一直点头，他平时不是重口腹之欲的人，今天恨不得把那道糖醋排骨直接端自己面前。周宁冲季晨挑了挑眉，小声：你说我要不要告诉他们，你平时就没这个口福，我可没那么勤快。别说，让他们羡慕去吧。你儿只做这一顿，不然于他而言太辛苦了。明天你记得去雇人回来，花多少钱我们俩各出一半。好，知道了。晚上躺在床上，钟宁靠在季晨胸口，手指卷曲着他的头发。季晨手里拿着本《左传》，翻页翻得很慢。钟宁也不知道他在看书还是在默背。又过了1个时辰，他下去吹灭烛火。夫人，睡觉吧。季晨吻了吻钟宁的额头，钟宁瞪大眼睛，不对劲啊，这小子今晚怎么这么安分？他都做好今晚要有一场恶战的准备。绝对不是我想了，我想什么想，我就不是那种人，好吧？我承认我是馋的身子了，这么多天了，馋一下不是很正常吗？等了好一会儿，钟宁终于忍不住开口问：你睡了吗？没有。那个这个你不行了，还是太累了，要好好歇会儿。不然他实在想不到这人这么素的原因。季晨额头青筋突起，一个翻身就把人压在下面。今天打扫的时候，我特意关上门听其他2个房间的动静，不大，但不是一点都听不到。夫人，你确定一会儿能忍住不出声吗？还有这回事儿？那不然咱们还是睡觉吧。我好像有点困了。只怕现在说这些有点来不及了。长夜漫漫，2人的卧房里一片春意盎然，床子上纱幔轻轻摇曳。往后一段时间，泸州府街头文人越来越多，这都是从整个徽省其他地方汇聚而来的。这省里不同州之前也有比较，其中便以泸州文风最盛，文人名声最重，在外自然也最得意。除此之外还有庆州、梧州、平州，总之同州府在里面实在是排不上号。徐不言跑出去最多，经常带些消息回来。是城里头最大的几个酒楼啊，每天都有人在那里举办文会。这泸州府学的学子在那里算是最受推崇的。这听说明天呢，还有今年被最看好的暗手人选出席，那个人叫云文广，我看过他出的诗集，写的是相当不错。怎么样，咱们要不要也过去看看？林胜十分好奇，有心想去，但第一时间还是看向季晨。钟宁也在看他，见他不为所动，去看看，学习学习也挺好的嘛，还能散散心。来这以后，钟宁还经常跑出去转转，体验不同的风土人情，顺便采集一下画本子素材。季晨除了陪他出去以外，基本就在院子里看书，话都很少说。钟宁都怕给他看成傻子了。好，那就去看看吧。好耶！徐不言十分激动，他早就想去见见世面了，可惜没人陪他一起去。他们2个都在院子里学习，他也不能挪窝，不然就有种要落榜的感觉。身边都是学习比自己好还勤奋的人，感觉太可怕了。到了举办文会的场地，钟宁惊叹一声，人还挺多，地方选在酒楼的后院，很宽敞。在经过某个坐席时，季晨步子慢了些。有熟人？钟宁发现对方在用恶狠狠的眼神盯着季晨。是一个你也认识的人。啊？钟宁细细看了一下那个男的，怎么说呢，长得还挺像个人的，反正就是那种标准文弱书生长相，就是眉眼之间有阴鸷之色，有些貌不符实了，大约是他们停留的时间有点长了。田兄你认识？哼，不认识，不知道。这不是那个之前住我们隔壁的自以为很强兄吗？
这可真是冤家路窄，就是没想到这人人模人样的，私底下那么……哎呀，这就是反差感吗？走吧。几人落座到边角同州府那桌的位置。这不是皇兄吗？你也来这么早啊？黄晨冲几人拱了拱手，目光在钟宁身上多停留了片刻。之前府学举办过年终测验，那会儿4个现学的学子都来过，他印象里没有这号人物啊，这样出众的长相不可能记不得吧？这是我们刚认识的兄弟，不是咱们同州府的，今年也不参加乡试，就是带他过来见见世面。人家年纪小，脸皮薄啊，你可别一直盯着人家。这样呀？黄晨略有些窘迫地跟钟宁点头示意，钟宁回以漫不经心的微笑。这个名字有点耳熟啊，在哪儿听过呢？季晨看着他，捏了捏他的手心。这个时候还在分神？还是想别的男人的事情？他这也很难不分神吧？都是一群读书人，他听了一耳朵隔壁桌的聊天内容，纯文言文，能听懂3成就算不错了。他已经有点后悔来这里了。好在菜上的很快，他将注意力都转移到了吃上。季晨帮他剥了2个螃蟹，又撕了些羊排上的肉下来。仲宁蘸着酱料有一搭没一搭吃着。那个什么云来了吗？说曹到，来啊！徐不言用眼神示意了下最中间那桌。云兄，好久不见了。天兄，好久不见了。那人谁呀？这个我知道，那人是从京中过来赶考的，因为乡试必须回籍贯处考，名字叫田建川。你知道的还挺多。嗨，你们有所不知，现在泸州府很多赌场都设有赌局，就赌今年谁是乡试按手。云文广自然是最热门的那个，除此之外就是田建川、江远、王子洲。仲宁立马抬头看向季晨，眼睛亮得像碎了星河一样。虽然钟宁这会儿没有特别去想什么，但季晨已经从他的目光里读出我也要去读，我也要去。季晨无奈地摸了摸他的头。等文会结束再去啊。钟宁嘿嘿一笑，好不开心。那边云文广已经和田建川开始商业互吹，最后2人同时拿出几篇最近所作文章，供每桌学子传阅。钟宁他们这桌也拉了2篇，季晨细细阅了过去，没有什么评价，只将文章传给别人。钟宁在旁边看了一眼，他倒是不懂太多，就觉得写得挺好，而且他看出来这俩文章都是总分总结构，跟现代议论文似的，怪规矩的，中间论点写得挺充分。别问他怎么看出论点来的，反正他已经把分段第一句当成阐明观点了。我说的没错吧？季晨微笑着，本来想摸摸他的头，改成在下面握住他的手。你觉得怎么样？林胜脸色有点发白。不愧是按手候选，2个人文章都做得很好，比我好多了。你都这么说了，那我更是没得比了。我本以为啊，自己在这1年多学得挺好的，现在这心里啊，反而更没点儿。其他几个书生也纷纷示弱，说起自己的不足来。这都还没开始考呢，一个个就被大佬打击到了，这文会还不如不参加呢。这既是他们准备好的文章，自是经过精心打磨，其中所用时间、所耗费的心力与考试上1-2个时辰就必须做出的文章水平不见得水平相当，且这些人家世显赫，背后都有名师指点，这文章里不见得只有他们一人的痕迹，诸位还是不要妄自菲薄的好。闻言，几个人脸色好了很多。季兄说的是，论从容与魄力，吾与季兄实在相去甚远啊。这同州府往年都没有听说过，没想到这其中学子这般敢大放厥词。可不是嘛，连云兄和田兄都敢质疑，也不知道他是什么水平的人物啊。真没想到，这文会上有些人连人都不愿意当，一个2个上赶着当护主的看门犬呢。你们既然这么有本事，倒是把文章拿出来，也叫我们瞻仰一番呢。你们让我们给我们就给，那我们成什么人了？我说你们1个2个的，与其怀疑别人，不如提升自己，知道吗？都是读书人，这嘴脸。好一张伶牙俐齿的嘴呀！这位仁兄，不知能否让鄙人看看你做的文章啊？我听说你乃是同州府上一届的院士按手，既然来了这文会，大家都是互相沟通、交流创作经验心得的，你可不能藏着掖着，只知道打探其他人的水平，对咱们却有所保留啊！
是啊是啊，把文章拿出来叫咱们看看呗。这同州府是在哪里呀？我以前都没听说过。似乎是在福州旁边。啊，那里呀，那还真是有点偏僻呢。嘿嘿嘿。周围人的嘲讽之意明显，其他几个人脸色变了又变。没想到会被诸位注意，来得匆忙，倒是未来得及带文章。你这果然是故意的。呵呵，哎，怎么什么人都好意思来啊？云兄、田兄，你们可是吃大亏了啊！被这种小人看去了精心写的文章，指不定会在考场上挪用你们的内容呢。我想应该不会的。我想也是，这位刚才那般评价和云兄的文章，应该是不屑于抄袭的。只可惜未能看到这位的亲笔，原还想好好学习一番的。既如此，不好叫诸位失望，我便现场做着作一篇。是，那还愣着干什么？送纸笔来呀！这下就连云文广也都走了过来，一时间处在最边角位置的同州府座位，如今成了众人的焦点，被围了个水泄不通。季晨提笔落下标题论文会，三人行，必有我师焉。择其善者而从之，其不善者而改之。田建川轻嗤，居然引用这种烂大街的句子，看来水平也不过如此。直到他看到季晨往后写内容，季晨这篇文章的意思很明确，他来参加文会原是想与他人沟通交流学习之事，见识真正的文人风采，却不想好好一个学会变成各地学子间互相攀比较劲的场所。学风盛行的地方看不起学风底蕴浅薄的地方，学识修养高的学子看不起比自己水平低的人，说话间都带着些高高在上，众人你来我往，口诛笔伐间没有一点文人风骨，只看出些心思深重，或追捧，或嘲弄，或怀疑，或算计来，后面便是对往昔文人风骨、学习风气的赞赏。少小须勤学，文章可立身。满朝朱子贵尽是读书人，满朝的文武百官都是通过读书才得功名，劝喻的是世人当以学业为重。可这文会上又有几人做到了呢？继承文章写得洋洋洒洒，一气呵成，内容算不得多深奥，起码在座众人都能看懂，但结构紧凑，广度足够，清晰地阐明了个人观点，叫人难以驳斥。在座都是读书人，有的看着看着文章便面色涨红，是气的还是臊的，他们自个儿清楚。等季晨把这一篇文章做完，众人久久的没有声音。这位台兄实在叫人叹服。对了，还不知你姓名？季晨。啊，季兄刚才低调了些啊。季晨淡淡一笑，不置可否。季兄所作虽内容与考试试题完全不搭边，但足以见其学识渊博，叫人钦佩呀。季晨挑了挑眉，没有说话。这一句与考试不搭边倒是意味深长，大约是想说这种文章体验不出他应试的能力来吧。田建川就是这么想的，他原本也对季晨的实力有所警惕，后来想想这人写的这种文章和应试毫无关联。区区同州府，他以前听都没听过的地方，能有什么值得自己忌惮的人物？季兄这篇文章就挂在这里，供大家共勉吧。田建川示意酒楼的小二过来拿，那小二拿着文章以后走了2步，突然脚一滑，文章落入旁边种着荷花的水缸里，很快便淹了个透彻。你看看，这么粗心大意的。对不住，对不住大人。无妨，你也是无心之失。但我没看见你俩这没眼官司，这不是欺负人吗？这可是我男人辛辛苦苦写出来的文章，那么长一篇，写了快半个时辰啊！我平时写800字作文都费劲，谁要是说不小心把我试卷撕了，我指定要把他人都给撕了。仲宁看着田建川姿态傲然的离开，他捏起小块排骨，咻地弹了出去。田建川只感觉膝盖窝一痛，整个人不受控制地往前跌去，随即掉进荷花缸里，一双腿还在那不住扑腾。这，快来人救一下呀！田兄，你没事吧？众人手忙脚乱地把田建川救起来。此时的田建川顶着满头淤泥，又脏又臭，哪里还有刚才意气风发的模样？看着不小心的。这次文会给林胜和徐不言带来的印象很不好。回去之后，二人就老老实实日复一日的温书和季晨探讨问题。哎呀，
这个也是我惦记了好久的呢。你这孩子有心了。纯平迫不及待地翻阅钟宁写的话本子，看到这里，纯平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掉。这种悲凉又何止是朱颜能体会到的呢？每个进到后宫的女子都曾经有那样的少女心事，也都期待过能得到皇上的爱与专注，最后得到的不过只有失望与偏执。母妃别哭了，不是还有儿臣吗？周文婉也看了话本里的内容，说真的，很难把这么细腻的内容与那样大大咧咧的女子联系在一起。儿啊，你跟娘说实话，你是不是看上哪家姑娘了？周文婉怔了下，笑笑。怎么了？母妃何出此言？我也不知道，但我就是有那种感觉。儿啊，你从前对母妃从没有这样细腻的关切之心，也鲜少会这样安慰我，所以我想着你是不是接触到了喜欢的女子，开了窍，所以才对女性多了温柔与耐性。周文婉面上的笑有些挂不住。喜欢对一个有夫之妇吗？转念又觉得糟糕至极，他的第一反应居然是想到那个女人，而不是其他任何一个女子。这算什么？周文婉自己都觉得可笑，不可置信。皇儿，周文婉回过神，没什么，母妃多心了。这皇儿府上还有些事情要处理，就先回去了。这个画本子你慢慢看，等出了下一季，儿子会立刻给你买来。终于到了乡试前夜，就连钟宁都难得感觉到了一丝紧张。大晚上的实在睡不着，在那清点继晨准备的东西，笔墨纸砚自然不必多说，还有水柱，吃的他给准备了不少薄饼。除此之外，还有米和一些蔬菜干、肉干、腌制的咸鱼腊肉和一个小陶锅以及炭火，可以在考场那自己给自己煮点吃。他听徐不言他们说过，在考场那边做些简单吃食是被允许的，抹布、油布什么的也都备好了，还带了2张毛毯，一个垫着，一个盖着。如今天还热着，就是担心会不会下雨，下雨的话晚上睡觉会凉。仲宁想了想，又给继晨拿上件狐裘。除了这些，仲宁还特意准备了参片给继晨提神用的。好不容易清点完，钟宁心里稍微放松了些，刚躺下没多久，又开始惦记。真的所有东西都齐全吗？有没有自己漏掉的？要不再去看一遍？他甚至都不敢翻身，就怕惊醒旁边人。哎呀，也不是我考试，怎么我这么紧张呢？就跟等待儿女高考的家长一样。哎呦，我这颗小心脏啊！钟宁醒来的时候，天已经大亮。夫人，你醒了？他们人呢？都走了吗？什么时候走的？他本来还打算今天穿他准备的那身紫色衣裙送继晨去贡院呢。启东来呀！几位公子走了有一会儿了，不过我现在估摸着贡院应该还没关门，夫人可以过去看看。行。钟宁早饭都没吃就赶过去了，远远的就看见乌泱泱一大群人。钟宁在人群里转来转去，根本找不着继晨他们在哪儿。不过他倒是看见头发花白的老者步履稳重地朝贡院门口走去。30老明经，50少进士，希望这次能叫他得偿所愿吧。转了一圈，实在看不见人，头顶上的日头越来越大。钟宁擦了擦额头上的汗，只能回去。临走前又看了眼贡院门口，9天6夜，这么热的天气，也不知道他们能不能撑得住。这时候他倒是不那么执着于要继晨一定取中举人，取中按手了，他能安全无恙地走出来就好。贡院里，继晨已经坐下，他这次运气不如之前好，坐在了离茅房有些近的地方，但比就临着茅房的考生要好很多。有外监事官来送水，这些水都是从井里打出来的生水。乡试的井就和校舍一样，3年才用一次，即便考前清洁过，水有多干净还是个问题。所以继晨用竹筒打过水后，便连着竹筒一起放进陶锅里去煮。也不知道算不算缘分，继晨竟在对面那几个人里看到了田建川的身影，后者也看到他了，直接偏过头，脸上的不屑与轻蔑在这个时候不假掩饰。继晨并不在意，瞧不起他的人多了，但和五皇子比，这些人又能算什么？想到五皇子，继晨又想起钟宁来，他心里十分庆幸是自己先遇到了他，若是晚一步，又怎么可能轮到自己这个普通又无用的书生？时辰到了，
便有内监事官下发题卷，前3天2夜为4书5经题及1道5言8韵试帖诗，其中4书3题，每题约莫300字，5经5题，每题约莫400字。这样的题量和字数要在3天2夜做完并不简单。季晨规划的是第1天做完4书题，剩下2天做5经题和诗。上午本来时间就不多，做了1题后，季晨便开始煮起饭来。简单的米饭加上几块腊肉、干笋丁，香味很快就勾住了附近其他几个学子。哼，这是来考试的，还是来玩的？下午又是漫长而短暂的2个时辰，在太阳将落的时候，季晨做完了4书题，热了下中午没吃完的剩饭，吃饱后便是洗碗刷锅，再用水简单擦洗一下。到了第3天傍晚，随着第1轮考试时间到，监视官收去卷子，第1个完全可以休息的夜晚到了。季晨就找了个角落煮起水来，烧到一半，眼前出现一片阴影，他抬起头，是田建川。后者冷笑一声，正要踢脚。田兄脾气再大，只怕这种地方也不是你能闹事的。你以为没人看见，可这里到处都是人。田兄名头这样想，到时候大家站我这边还是站你那边，怕是不好说。总共只录50人，谁都不会对竞争对手心慈手软。田建川不爽地凄了一声，把脚收回去。这种碍眼的废物考完试再争，自己可不能被他影响。季兄！田建川回过头看见徐林2人更是不爽，正要走，忽而旁边瓷锅倒了，倒出的热水溅了他的脚面，烫得他跳了起来。好在他穿的鞋袜厚。你干什么？真是不好意思，要倒热水的时候手滑了。信不信我去告你？可是田兄，没有人在意这边，也没有人会给你作证。田建川四处看，果然那些人也只是看了一眼后就漠然地转过头。田建川立刻感到了一副巨大的憋屈感，这些废物都在针对自己。徐不言和林胜走了过来，看到田建川踢了脚瓷锅，气冲冲地走了，都有些茫然。季晨倒是很平静。时间不早了，徐不言，你来烧水，咱们一会儿简单洗漱一下，我来煮饭。林胜，你也烧点水吧，咱们这里还有些花茶可以喝。好。简单的休整之后，又是3天的考试。这一次考的是5篇测问，测问用时更久，对字数要求更高。这一次考试下来，季晨明显能感觉到贡院内气氛越发紧张浮躁。到了第5天，突然降下瓢泼大雨，季晨立马拿出提前准备好的雨布挡在号舍屋檐下。老天爷，你为什么要这样对待我？很快便有外监事官找差役来把人带走，这一幕看得实在叫人心惊心寒。来人，他发高烧了，要送去医馆。旁边没有人有动静，钟宁无奈却也理解，双手挑起那人的双肩，艰难地把他往附近医馆拖。这是你认识的人吗？不是，我只是不想，如果我的亲友出现意外被丢出来时，也像这样无人理会。我来吧。其他人也过来护送。到了医馆，钟宁垫付了银子，也没想过要对方还。季晨，我不要求你一定取中，一定考上爱手了，只要你安然无恙就好。隔天，季晨是在一阵咳嗽声里醒过来的，不是一个人在咳嗽，就连他自己也感觉有些头昏。昨天半夜很明显感觉到冷了不少，好在钟宁另外给他准备了壶球可以披着，不然肯定要寒气入体。早上煮了粥，又在茶水里加了参片，强制着让自己精神好起来。测问还剩下最后一篇，他得用心写，不能虎头蛇尾。又过了1天，更多生病严重不得不放弃考试的人被送了出来。他们中有的亲眷在外等候，有的不在，但这一次愿意施以援手的人更多。钟宁在焦急中又挨过1天，也听说有考生心灰意冷跳了河，这事在往年应该十分常见。河边早有衙差等候，倒也及时把人救了上来。只是人救回来了，这生的意志，这存志的心却不好说。钟宁长叹一口气，目光落在大门紧闭的贡院门口。还有3天。第2轮考完，便是季晨也感觉到了一阵阵的疲惫。徐不言脸色不太好。测问有2题，我答得不知所云，也不知道统考官和主考官能不能看在我把答案写得那么满的份上，给些好的评价吧。既然已经考完了，便不要再想那么多了。
林胜脸色更差，季晨伸手探了探他的额头。你有些低烧了，还要坚持考下去吗？昨晚风吹进来，我是被冷醒的，要考的，都到这一步了，实在是不想放弃，就算取不中，也算是积累经验了。徐不言，你煮点姜水，我来煮饭，你歇会儿吧。真是麻烦你们了，也多亏了嫂子给咱们都备了参片提神，不然测问那会儿，我可能会直接昏倒也说不定。这谁说不是呢？这么一次也算是吃苦吃满喽，希望老天爷保佑，福祸相依。季晨没说话，要真是祸福相依，那整个考场没人会落榜。田兄，你没事吧？田建川早已没了刚开始的意气风发，蓬头垢面的，整个人颓丧消瘦的厉害。你说呢？也不知道吃什么吃坏了肚子，这2天天天又吐又泻的，得亏家里人给我准备了不少补品，不然我早挨不过去了。田兄还是该放松些，别熬得太晚，吃的饭要精细些，喝的水啊也最好烧热了再喝。这考场用的井水啊，说不定不干净。那你不早说？田建川只觉这几天实在是倒霉得很，这样下去怕是要落榜，那怎么行？你考得好，当然能说这种话。要是把你换到我这边来，天天闻着茅房这臭不拉几的味儿，晚上又是有人磨牙，又是有人打呼噜的，你能受得了？田兄说的是，不过是我运气好些罢了，你也别太急切了。接下来考的算学是你的强项，你今晚好好休息，相信能有好的结果的。哼，这人呐，怕不是有什么把柄落在那个姓田的手里了，那么哄着伺候他。季晨斜睨了一眼，不做评价。他倒不觉得云文广有什么坏心思，这人眼神澄澈坦然，硬是个真好人。想来出生在极简单温和的环境里，养成了这么好的性子，这样的人做官。隔日季晨醒得很早，精神也不错。因着前2日的雨，今天空气里也没有那么明显的臭味了。算学题卷很快下发下来，10道题季晨扫了一眼，难度仍是从低到高。最后2题他没有细看，会不会做先不说，不能影响了做前面题的心情。这次他没有再规划一天做几题，而是写到傍晚为止。因着不能提前离场，第2天就把题目做完的季晨，第3天再都验算过一遍后，便合上题卷和答卷，闭上眼睛休憩起来。这9天太磨人了，身体上的疲惫自不必说，心理上也很压抑。收完卷的那一刻，季晨迫不及待拿着包袱离开。他现在什么都不想，只想立刻看到他的宁儿。走出贡院的那一刻，季晨突然听见有人在叫他的名字。钟宁在人群里蹦跶，不停朝他挥手。季晨红着双眼睛朝他走过来，就在他伸手要抱住他的时候，又往后退了一步。怎么了？我有哪里不对吗？不至于吧？你这还没考上就嫌弃糟糠之妻了？哎，你别过来，我身上有味道。他不想毁了在他心里的形象。什么嘛，就这点小事，你也太看不起咱俩之间的感情了吧？我有那么容易会嫌弃你吗？再说了，其实也没有很臭啊，只有一点点臭，但是没有馊，还是可以要的。那就好，夫人，我考完回来了。你很棒哦。夫妻2人就在门口继续等徐不言他们。徐不言半背着林成走了出来。怎么了？他……徐不言把林胜交给季晨来背，他也累得够呛。没事儿，没有发烧，大概是终于考完了，心里提的那口气泄了出来，这一看到我就倒下了，累昏迷了呗。还是送去医馆看看，附近这几家不行了，人太多，我叫了马车在外面等着，送他去远些的地方看看吧。还是嫂子您考虑的周到啊，也给我看看，我觉得我也累得够呛。行。3个人看完大夫回去，天已经黑透。林胜一直没醒，大夫说没什么问题，就是睡过去了，给他喂点参茶，等他睡够了就行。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吗？这几天我看到好些考生被丢出来，每一次我都要心惊胆战一下，害怕那个人是你。好在不是，但我又担心你是不是在勉强自己考完。还好你没事。我没事啊。夫人忘了我在家里的时候天天锻炼吗？
我从来没有勉强过自己，我所做的一切都是在我能力范围内，尽我所能做到最好。我不想给自己留下遗憾，也不想让你失望。不管自己是曲中举人还是贡生进士，哪怕以后当朝为官，他都比不过宁儿。他是那样的优秀，好像只要他想做的事就没有做不成的。他又是那样美好，能让身边人不由自主地被他吸引。自己要是再不努力，就真的要被那种不配的感淹没了。夫人，我感觉我真的很幸运。这么早就开始发表获胜宣言了，看来你考得确实很好啊。因着还有1个月就能出结果，回去路上起码要花去半个月时间，几人决定还是留在泸州等结果。林胜醒来以后，迫不及待就和季晨对起了答案。徐不言本来不想对的，但是听2人在那讨论，也忍不住过去听。周宁不打扰他们仨，而是问厨娘泸州有哪些特产，他想多买点，到时候带回去给婆婆孩子。黄晨和其他几个同州府的书生还找了过来，问过季晨他的答题思路和答案。问完以后，1个2个面色发白，尤其是黄晨显得格外失魂落魄，出门时候差点被门槛绊倒。我知道，他本来打算要取中了，就和表妹提亲的。考完试后，泸州似乎热闹了很多。周宁在街上的时候，经常能遇见3、5书生，一个个脸上都挂着笑。夫人又是要卤猪耳朵？再给我切2斤牛肉。提着买的卤味，周宁又去茶叶铺子里买了些质量不错的新茶，主要给那哥仨提神用的。出了铺子，迎面就遇上个熟脸。你很眼熟。田建川话没说完，就被女人一巴掌打在脸上。你谁？眼睛不好认错人了吧？田建川捂着脸颊，眯缝着眼睛仔细打量了周宁一遍，确实只是眼熟，并不认识。不过细看女子这张巴掌大的小脸，眉弯如柳，眼含春水，唇若红樱，肤色粉白，怎么看怎么玲珑动人。刚才唐突了姑娘，小小礼物送的道歉礼，还望姑娘不要嫌弃。这玩意儿不会跟新型石头一样是批发来的吧？不然怎么说拿出来就拿出来？你知道我可能会嫌弃，还送我这种东西。田建川拿着玉钗的手悬在空中，如遭雷击般半天反应不过来。下次送东西记得送点值钱的，这玩意儿能值10两银子不？兰花雅致纯洁，如何能用银钱来衡量？哦，这钗是捡来的是吧？不然怎么可能不用钱衡量？你也是的，捡到失物要想办法还给人家，还拿来送人，你这好意思？我不是那个意思。算了，姑娘不想要就算了，没必要这样挤兑人。我挤兑你，你挤兑我还差不多。我一个有夫之妇，要是真收了你的东西，别人怎么看我怎么议论我。你一个大男人不守规矩，没人说你；我不守妇道，那是要被人唾弃的。你成亲了？周宁指了指头上的发髻。那眼睛不需要，可以捐给需要的人。还好我这段时间穿着打扮规规矩矩的，出门特意说的妇人气，不然现在还不好对呢。抱歉夫人，是我唐突了，但我确实只是想道歉，可能做法让你有些误会。田建川努力自圆其说，但是能看出精神头比刚才差了很多。没事儿，反正我也没打算原谅你。现在可以让开了吗？好狗不挡道。田建川脸黑得像锅底，咬着牙关让出路来。周宁就这样淡定地从几个人中间走过来，连个多余的眼神都没给。周宁没把田建川这事儿放在心上，甚至提都没提。倒是半下午的时候，又有人来他们院儿，也是同州府的考生，邀请季晨他们去参加赏花宴。去啊！徐不言立马站起来，他这几天都做成傻子了。林胜看季晨脸色，季晨一点反应都没有。周宁没去插嘴，上次文会给他体验感不好，这次又是什么赏花宴，感觉比文会还有内容。是谁组织的？是田建川组织的，说请大家喝酒赏花，排解一下心情。这个真是阴魂不散，这么会玩，难怪年纪轻轻肾就不行了。季晨看了眼周宁，总觉得他指的阴魂不散不是自己想的那样。麻烦给田兄传达一声，我们3人不胜酒力，就不去参加了。你们在一起玩的尽兴就好。你今天见到田建川了？对啊，
那家伙跟我搭讪呢，说什么我很眼熟，还要送我玉钗，被我狠狠骂回去了。真以为我会被那种便宜东西收买？季晨皱眉，那不是便宜的东西就可以吗？热死了，我要洗澡，我还要喝水，你离我远点儿，你身上也热。怎么穿上衣服就不认人了？9月下旬，天气还是很热。钟宁看几个大男人看书辛苦，特意买了冰回来，用牛奶水果给他们做了水果捞。嫂子怎么什么都会啊？我夫人还写信担心我累了瘦了，殊不知我都被嫂子养得胖了好多呢。林胜也在笑，只是眉眼间总有散不开的担忧。日子一天天近了，就快要到张榜的时候了，具体是哪一天不确定，但一定是在10月以前有结果。正因如此，每过一天，他这心里面就忐忑一分，书也看不进了。季晨将碗里的牛奶喝尽，把桌上几只碗收了，交给厨娘去洗。看林胜心不在焉，他也没有说什么。总归就这几天了，误不了什么事。要说他完全没感觉，那也不可能，只是他的身边有宁儿在。宁儿那样开朗明媚，好像一点不担忧结果。他说，等你曲终暗首，我要在咱家门口贴大大的红纸喜报，我还要穿最漂亮的衣服，打扮得特别好看，在咱家周围狠狠走上几圈，让所有人都知道我是暗手夫人。啊，对了，要是有人说我配不上你，你知道该怎么做吧？我知道，我会告诉他们，是夫人辛辛苦苦挣钱供养的我，没有夫人就没有今日的我。要说配不上，是我配不上夫人才对。你最好记住你说的话。张榜了，乡试张榜了。等到了张榜的地方，那里早已是里3层外3层围满了人。钟宁踮着脚偶尔蹦2下，发现完全没办法，只能憋嘴。季晨安抚他，榜应当还是未贴好，不然会有人告护榜首姓名的。季晨？季晨是谁啊？他是这次的暗手，我都没听过这名儿。钟宁激动地叫起来，又赶紧捂住嘴，但还是兴奋地不停跺脚。听到了吗？你听到了吗？你取出暗手了，你真的取出暗手了。说不定是同名呢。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？总共就50个人，怎么可能取出2个季晨？你这么厉害，上榜的肯定是你啊！钟宁对季晨就是这么信任，毕竟是原书里的探花郎。第1名，通州府丰长县学季晨；第2名，泸州府学云文广；第3名，泸州府学左清泉。有人在前面念着排名，林胜和徐不言都在向季晨道喜，只是明显有些心不在焉，还没有听到他们2个人的名字。第2至7名，应天书院田芥川。哼，我还以为他有多厉害呢，才20多名。随着排名已经念到第30名开外，林胜脸色发白，浑身发颤，已经忍不住伸手捂嘴，似是要吐。季晨伸手拍了拍他的肩膀，冷静，你一定在榜上的。第38名，通州府丰长县学林胜。听到这一声，林胜瞬间脱力，整个人不受控地往下跌。季晨和徐不言一左一右地架住他，这下轮到徐不言笑得比哭还难看了。哎呀，看来咱们仨当中只有我一个人要重新来过喽。季晨没有说话，徐不言更是难受。虽说早有准备，可真的被落下，他心里面还是苦得跟泡了黄连水一样。说不定。徐不言测问答的中规中矩，但算学只错了1题，诗做的也不错，还是有机会的，虽然机会比较渺茫。第50名，通州府丰长县学徐不言。是我吗？刚才喊的是我吗？哈哈哈，我中举了，我中举了，听到了没？我中举了。尽管是最后1名，但这种大落大起的感觉让他觉得自己这第50名比第1名都珍贵。他这3年没有荒废，他没有辜负娘和夫人的期望。看看人家，看看你，你怎么好像有点不高兴啊？这一天我想象过很多次，但我现在还是很开心。哇，好低调好内敛的开心，不过这才是我相公嘛。咱们回去吧，过一会儿该有官差来报喜了。
我都还没准备赏钱，我得赶紧回去准备。我也去。文广兄该是此次的暗手，当真让人钦羡。虽然心里不怎么服，但田建川还是约了云文广，以后也是要一起参加会试的人。不出意外，云文广能中贡士，运气再好点当了进士，那二人就是同朝为官，这多个人脉多条路嘛。且他私心里觉得整个徽省学子只有云文广才配合他结交。哪里，没有什么是绝对的，若非田兄分配的座位不好，考试名次一定在我之上。哈哈，云兄谦虚了。来了，二位公子，名单抄下来了。如何？云兄是暗手吧？小二笑容僵在脸上。田建川见状，心中一激灵，难不成是自己？云文广脸上的笑也淡了些，跟着田建川一起看抄下来的排名榜。第一眼，田建川脸色就变了。季晨是自己知道的那个吗？再看前面的学院名字，怎么可能？怎么会是他？他凭什么？这季兄真是深藏不露啊！不是第一，那这排名对自己来说就没什么意义了。在这之前，云文广是不折不扣的小3元，所有人都在期待着他能再拿个大3元。他自己知道会试和殿试，自己这个小地方出来的想拿到暗手可能性微乎其微，但他自觉乡试夺得第一应该是不成问题的。毕竟泸州府学是整个省首屈一指的学院，自己又是其中最优秀的那个。如今看来倒是他目光狭隘了，山外有山，人外有人。云兄不觉得太奇怪了吗？一个从未听过的学府，一个从未听过的人，就这么拿了暗手，那季晨真有这般的学识本事吗？不然田兄以为如何？我觉得咱们起码应该让主考官把季晨的答卷公布出来，让咱们输得心服口服。我现在就去找其他的学子一起联名请愿。田兄自便，这件事我就不参与了。云文广是老实淡泊，但是不傻，这种请愿只要他露了面，那些主考官、同考官肯定以为是自己这个第2名不服，带头组织的，到时候被落了坏印象的是他。田建川就在后面坐享其成。没了云文广，田建川却是老老实实的啥也没干。一来他想的是让云文广做出头鸟，二来他在泸州没有云文广那样的号召力，特别是这个第28名出来后，田建川咬牙切齿。胆小如鼠之辈，活该你拿第2。钟宁看着那些请求登门拜访的帖子，有的中间甚至还夹着大额银票，看得那叫一个头昏。他们消息真灵通，这么快就打听到了你的住所，还写下了拜帖。帖子应该是早就写好的，只差填一个暗手名字。那要让他们来吗？还是别了，感觉会很吵很麻烦。要是再有人给你送点不该送的，那我可是要打骂人的。我也没想过叫他们来啊，咱们明日一早就坐马车回去吧。这么急？徐不言也收到了几份拜帖，都是泸州有头有脸的人物，他还喜滋滋地想着见见。就算不见这些人，我估摸知州大人甚至知府大人都要来面见咱们，就这么走了不好吧？你若想留下就留下吧，我是要回去的。只剩下半年时间，他没有时间在这里应和那些人，便是回去也少不了要请客吃饭，这都是在耽误时间。我明天也走，我想早点给爹、祖父和夫人他们道谢。行吧，你们俩都走了，我有不走的道理吗？举人的影响力还是很大的，一直到天黑，院子外面都有人在走动说话。钟宁被吵得睡不着，恨不得拿个弹弓去给他们都打走。我去让他们离开吧。别了，大晚上黑灯瞎火的，遇到个歹人怎么办？到时候人都抓不着。是不是又没那么高兴了？怎么会，我现在美得很呢，又有面子，又挣到钱了。哎，你猜我从那边赚了多少？7000多两呢。难怪人家说不能沾那玩意儿，这一下挣这么多钱，谁能不心痒痒？还好我自制力强，不然肯定要把赢的都赔回去。夫人聪明理智。你不再劝告劝告我，就不怕我去做败家女？夫人自己挣的钱，想如何都行，不过最好还是不要去那种地方，乌烟瘴气，也不安全。夫人若一定要去，我可以陪你。那怎么行？你现在可是曲人老爷，去那种地方被人瞧见，多毁形象啊！
他也没打算再去。你说婆婆现在知道喜讯了吗？她会不会惊喜的昏过去？掌柜的，来3两桂花糕。又给2个孩子买点心吃呢。没办法，2个小馋鬼。明明是奶奶你想吃。继母一把捂住小丫头的嘴。不，奶奶我不想。这孩子在外面咋老是给我拆台呢？掌柜的给纸包里额外加了2块千层马蹄糕，这种弹牙的点心小孩子喜欢吃。季相公和钟小娘子还没有回来吗？继母是经常来店里的熟客，掌柜的对他家情况也算有所了解。还没有呢。提起儿子，继母也发愁，这一去3个多月就写了2封信回来。听其他人说这乡试早都考完了，也不知道到底是个什么结果。你也别太担心了啊，季相公肯定能取中，要是他都取不中，咱封场也没有人有那个机会了。希望如此吧。继母结了账，又去其他店买了些肉和蔬菜。你们2个有没有想吃的呀？季谦稳重地摇了摇头。我想吃葡萄，要那种绿绿的。你这孩子和你娘一样，嘴馋还挑。奶奶这么说，等娘回来，我要告诉她。嘿，和你开玩笑呢，你这小姑娘太较真了。奶奶多给你买1串，你别说，知道不？那好吧。哪怕钟宁远在泸州，继母还是对他心怀敬畏。季元、季谦，你们都过来拜拜观音娘娘，保佑你们爹爹取中。好哦，观音娘娘保佑我爹爹考中举人，保佑我娘亲漂漂亮亮，平平安安。季谦面无表情地看着观音像，他并不信这些。谁呀？县令大人来了，你们还不赶紧开门！继母闻言赶紧出来把门打开。县令大人，您怎么来了？来向您老报喜的，季晨他取中乡试按手了。什么？继母瞪大眼睛，先是愣，随后惊喜到浑身都在发抖。这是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，泸州那边都派人来报喜了。本官也是真没想到，季晨居然能考出这样好的名次来，真是给咱同州府争脸。这以后必定会有更多优秀学子被吸引来啊，这都是季晨的功劳啊。继母都不知道说什么好了。想来过不了2天，季晨就该回来了。届时摆酒席，可千万不要忘了本官。对了，知府大人那边也传了信，到时候应该也要来。这酒席筹备若是有问题，尽管和本官说。好嘞，一定，我这一定准备特别好的菜招待您和知州大人。这信他传达到了，也足够表现出他对人才的重视了。想着该走了的时候，谢县令的目光又落到2个孩子身上。这小娃娃和他爹一样，小年纪一点表情也没有。可读书了？季谦点了点头。读到哪里了？礼记刚刚学完，要学到周易了。谢县令愣了，这是认真的吗？他那12岁的儿子都不敢说这种话。不过对上季谦那平淡无波的眼眸，他又怀疑不起来。难道这聪明才智真是能传给下一代的吗？那我家那几个蠢蛋是怎么回事？小年纪就如此不凡，不愧是季晨的儿子。县令摸了摸季谦的头，小孩皱了皱眉，他不喜欢被人冠以他爹儿子这个名头。那本官就等着你过2年考取童生了。我会的。宴席当天，真是恭喜你了，季相公，这是贺礼，你可一定要收下。季晨，你也太厉害了吧，居然连乡试都能取中按手。我的那些同窗都在问我你的事儿，我这也算是与有荣焉了。季相公，你这也太低调了，搬来这里这么久，我都不知道还有这么个厉害的邻居呢。可不嘛，咱们这也是沾了你的光，出去谁不知道我们这条巷子里出了个举人老爷呀。
季晨站在门口迎接客人，面对众人的吹捧，他表现得相当平静，连个笑容都没有，倒是让不少还想再继续夸的人默默把话憋回去了。你倒是笑一笑呀。他笑不出来，不过夫人要求，他还是尽量扬了扬嘴角，算是回应。笑得一点都不真实，要像我这样。周宁露出标准的8颗牙齿，一双眼睛眯成阳光下的猫眼儿，格外调皮。季晨看着他，脸上不自觉就显出几分温柔之色。明明没有明显的笑，但是眼神里就是能看出温柔宠溺来。程玉书目光一直落在季晨身上，然而季晨只是瞥了他一眼，又收回目光。他一言不发，程玉书轻咬牙关，黄尘不明所以，却还是夹在中间做和事佬。季晨，这是我表妹，从京城来的。玉书，你不要生气，季晨的性子就是这样，面对不熟的人不爱开口。我刚转去现学的时候也一样，过了1个月才好一点。不熟？程玉书在意的却只有这个词，他们不熟吗？不。可是我觉得季暗手很眼熟，好像在哪里见过。季暗手你觉得呢？什么情况？这是当我面撬我墙角吗？应该不会吧，这种美女要找什么样的男人不行？抢一个有妇之夫干嘛？周宁偷偷掐了把季晨的后背，该不会是这小子在我不知道的时候和人家大美女发生过啥吧？我不认识你，黄晨，你带人进去吧，位子我安排好了。好。什么情况？你跟我说什么情况？之前过年那会儿，你和我因为什么赌气啊？你忘记了吗？是那个。周宁终于想起来，十分僵硬地转过头看向后面人。女主？我居然看到原文女主了！我就说这人怎么长得这么漂亮，漂亮的都有点不现实了。原来是女主啊，那没事了。可她过来干嘛？周宁突然感觉浑身一股恶寒。总不至于是和我抢男人来了吧？不还有男主呢吗？可以借一步说话吗？借一步？借哪一步啊？不是，说劈叉了。你有事吗？只是想向你求证一些事情，不会太耽误你的时间的。二人一直走到后院的凉亭边，周围已经没有了其他人的身影。钟宁看向程玉书的眼神已经从欣赏变成警惕。虽说可能性不大，但万一这个人想暗害自己呢？你不用这么看我，我只是想和你谈谈。谈什么？我们今天应该是第一次见面吧？这位姑娘，你不觉得你对我有点没礼貌了吗？亏你还是大家闺秀呢。程玉书没有回应，他仔细地打量着钟宁，想从他身上看出任何一点异样的感觉，就像自己这样。他回去以后仔细想过了，为什么这个女人没有像前世那样和别人跑了？明明这一世一开始季晨也还是一穷二白一无所有，难道他也是提前知道了什么？他也是重生了？钟宁被看得不耐烦。看什么？没见过像我这样好看的呀。我叫程玉书。所以呢，和我有什么关系？我调查过你，你本不应该陪在季晨身边，你应该和那个名为方展元的男人离开才对。我想知道促使你改变想法的理由是。钟宁一下回过味来，这个重生的女主是感觉到自己不对劲儿了，故意来试探呢。你这个问题有点冒昧了吧？而且我的家事和你有什么关系？你这么追问，该不会是对我男人有什么想法吧？是又如何？季晨他知道你以前那些阿杂的事儿吗？什么叫阿杂？我和方展元清清白白，你都查过了，总不能不知道吧？程玉书嫌恶地皱了皱眉，没想到面前这个女人会如此不知廉耻，这倒是和他了解过的钟宁非常像。我给你5000两，你现在就离开季晨如何？不是，这对吗？给你500万，离开我儿子，难道不是霸总他妈的台词吗？而且一张口就是5000两，好大方啊！女主对季晨这么有感情的吗？怎么样？钟宁摸了摸下巴，歪了脑袋。我觉得不怎么样哎，钱给的太少了，我夫君这样的怎么能只值5000两呢？那你想要多少？起码10万两吧，你能给吗？能给我就考虑一下。10万？你可真是贪婪无耻！你觉得这样的你配得上季晨吗
什么配得上配不上？我怎么了？我长得这么好看，性格也好，人也温柔体贴，继承配我，那是他走运了好吗？哼！你问我为什么改变想法，很简单，因为继承爱我呀。哪怕我一开始不是那么爱他，他也还是满心满眼都是我，无微不至的关心我，照顾我。我说想离开他，他就抱着我哭，还求我不要走，他离不开我什么的。没办法，我这个人啊也是心软，他这么求我，我就留下来了。哎呀，这日子不过还能离是咋的？孩子都有2个了。真的是这样吗？程玉书问，只是目光不是看向钟宁，而是他后面。不是我想的那样吧？钟宁艰难地转过身，季晨正用一种难以言说的表情看着自己。钟宁立马怂了。这个我吹牛吹到正主面前，好尴尬呀！我们这样心有灵犀，你一定能懂我的意思吧？不要让我尴尬，知不知道？季晨伸手摸了摸钟宁的脑袋。夫人自己知道就行，说出来为夫也是会害臊的。闻言，钟宁瞬间抬头挺胸，感觉自己又支棱起来了。听到了吗？我相公对我死心塌地着呢，我肯定对他好，所以你别想用钱来收买我，我不是那种人。我刚刚说的10万两，也只是让你死了那条心。你一个未婚女子，就不要老是惦记别人的男人了，容易被人砸臭鸡蛋，懂吗？程玉书不理会钟宁，目光依旧落在季晨身上。你现在这样和被人下了迷魂汤没有区别，不过无妨，无论你怎么讨厌我，我总是记着你的好的。过去一直都是你在照顾我护着我，这次等你去了京城，不管你遇到什么困难，只要我能做到的，我都会尽力帮你。你小子现在也是出息了，女主那么高冷的人都能对你说出这种话，看来是真看重你。季晨没有说话，事实上他并不觉得感动。如果一切真的和宁儿心里想的那般，那这女人这句话应该对潜意识的自己说，毕竟那个自己蠢的可以为了一个心有所属的女人掏心掏肺，最后甚至丢了命。要是那个他听到这话，应该会很感动。容易叫人产生误会的话，姑娘还是别再说了，我也不需要你做什么。夫人饿了吧？先去前面吃饭吧。钟宁瞅了季晨一眼，点点头。你怎么过来这边了？过来找你啊，看你有没有好好吃饭，有没有听我的话别喝酒。其实主要还是不放心把夫人和这个女人放在一起，而现实也正如他所想的那样，也幸而自己过来了。10万两就够了吗？我和他开玩笑呢，你怎么还当真了？别说10万两了，现实就是有人给我100万两、1000万两，我也绝对眼皮子都不会眨一下的，我不是那种人。真的吗？确定不是眼皮子不眨一下的把我让出去？不，你怎么能这么想我呢？我生气了。不管有理没理，反正先无理取闹就对了。哦，那是我错了，等晚上我会和夫人好好道歉的。你那道歉是正经道歉吗？会试准备的如何？可有信心？学生自当尽力而为。你倒是谦虚。知州仔细观察过季晨的一举一动，在他看来，这个年轻人已经有了当官该有的一切特质，克己复礼，喜怒不形于色。面对他们这种更高一级的人物时，也能做到不卑不亢，不露怯态。当然，这最后一点有时不能算是优点，但看他这般有分寸的样子，想来也不会随意叫人抓了把柄。来年会试的主考官已经确定了，是内阁的严大人。你有空的时候，不妨去看看他所立的传记与所写的书，看看能否从中有所启发。当然，几位同考官的书也要看看，毕竟卷子先是同考官阅，再到主考官。知州话已经说到，季晨自是点头应是，席间其他人皆是十分羡慕。这在座这么多人，也就季晨和徐林2人有资格得到知州大人的指点，来年也只有他们3个有机会去见识京城的繁华。表妹，表兄，你如何能坐这辆马车？这样叫别人看了会有误会的。我喝了酒，骑不了马。那边再雇一辆马车，我去安排人弄。表妹，黄晨伸手握住程玉书的手腕，后者立马拽出来。表兄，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吗？我当然知道，我如何能不知道？表妹，你喜欢季晨吗？
程玉书皱紧眉头，不知道这人到底想说什么。你不能喜欢他，不应该喜欢他。他已经成亲了，有夫人，有孩子，他有自己的家庭。我知道，不劳表兄费心，我不是那样的人。那我呢？表兄又想说什么？程玉书已经有些不耐烦了，早知如此就不来这里了，一直在自取其辱。表妹，我喜欢你，我想娶你，我想和你在一起，想与你举案齐眉，白头偕老。你能不能给我一个机？不行，我对表兄没有那样的感情，这种话你不要再提，不要让我讨厌你。是因为我身份不够吗？是因为我只是程家的远亲？是因为我身上没有功名？可是玉书表妹，你也不是程家的真千金小姐，我配你也并非真的配不。程玉书手心发烫，难以置信地看着黄尘。这是表哥想说的话吗？因为我不肯接受，你就贬低我？不是表妹，我……够了，脱口而出的话才是真心话，表哥也不用再解释了。是，我的确不是陈家的大小姐，不是宰相大人的掌上明珠，可那又如何？我仍旧在宰相府，依旧深得宰相大人的关爱，深得几位兄长的疼惜，他们仍把我视为一家人，我不觉得自己比陈宝珠差在哪里。更何况，就算我什么都没有，我也有选择自己喜欢人的权利。我想，我喜欢的人绝对不会用贬低我的方式来得到我。黄晨九瞬间醒了70%，又或者他本来就没有醉到那种程度。表妹，你听我解释，我真不是那个意思啊，我只是太喜欢你了，我绝对没想过要伤害你。不用再说了，我今日就回京，以后不会再来了。表兄保重。他刚下了马车，就遇到正在扶妻子上马车的徐不言。都说了让你在家里休养，孩子生了没多久你就喝酒伤身体，不知道吗？怕什么？反正我乐意在外面。这皮小子天天就会折腾我，等他长大点，我非给他屁股打烂。你也就现在说说啦。林如哼了一声，转头注意到不远处的程玉书。这个美人刚才单独找小宁聊天来，也不知道说了什么。程玉书垂下眸子，径自离开。徐不言看着他的背影，林如伸手拍了下他的脑袋。哎，怎么看到美人就走不动道了？不是，为什么觉得这么眼熟呢？徐不言不理解，明明之前也没有见过。怎么了？没什么，我就是觉得你真有眼光，明明有更漂亮的在你眼前，但你还是选择了内在更优秀的我。你已经脱离了只看外貌的低俗趣味，很好啊，小伙子。季晨无奈，看来他还是很在意程玉书的事，是自己没有给够他安全感吗？在我看来，宁儿你就是最漂亮的。哦，哪里漂亮？眉毛漂亮，眼睛漂亮，鼻子漂亮，嘴巴漂亮。等等等等，你是不是想说哪里都漂亮？哼，我就知道，敷衍。我说的是实话呀，因为我喜欢宁儿，所以宁儿的任何地方在我看来都漂亮。难道宁儿不是这么想的吗？那肯定啊，不过这可不是因为喜欢不喜欢，是继承客观上长得就很好，不然也不能是原书里让那么多读者意难忘的角色。好看，我家相公最好看了。夫人没听见宾客们都说我们俩是郎才女貌，天生一对吗？那是他们都认可的。也是，我这颜值也确实是不用怀疑的。